Hello， 各位好，我是 Revision Lab 修神所的阿修，歡迎來到我的頻道。好，我們馬上就來聊聊今天的主題。現在這個時代啊，我想應該沒有人沒用過 AI 了吧，對吧？不管是寫個報告、做簡報，還是要發想文案，AI 早就已經滲透到我們工作跟生活的每一個角落了。但問題來了，我們每天都在用，可是我們真的有善用它嗎？你是把它當成一個你下指令，它一個口令一個動作的工具人，還是一個能挑戰你，跟你一起把事情做得更好的協作者？這個差別真的非常巨大。今天我們就是要來拆解這個核心差異，聊聊怎麼從會用進化到高手等級的善用。最近啊 ，AI 領域的那個巨頭 Anthropic， 也就是開發 Claude 的那家公司，發表了一份我認為含金量超高的報告。他們提出了一個全新的概念，這個概念我認為完美地解釋了高手跟我們一般使用者之間那道看不見的鴻溝。這個概念就叫做 AI 流暢度。你注意哦，這裡講的不是你會不會寫程式，或是懂不懂那些複雜的演算法，而是在談一種全新的，甚至可以說是決定你未來職場競爭力的協作能力。好，那所以到底什麼是 AI 流暢度呢？根據 Anthropic 的官方定義，它是一套非常具體的行為指標，專門用來衡量我們跟 AI 之間能不能做到既安全又有效率的協作。說的白話一點，就是透過觀察一個人跟 AI 互動的方式，就能判斷他是不是一個高效的協作者。它就像是一個AI 協作能力的健康檢查報告，關鍵就在於互動的品質，而不是你下了多厲害、多專業的指令。好，那問題來了，這個品質到底要怎麼衡量？研究團隊的做法非常扎實，他們分析了海量的匿名使用者對話記錄，從裡面歸納出了11種可以直接觀測到的關鍵行為。你可以把這11種行為想象成是 AI 協作能力的體檢項目，它能夠很精準地判斷出你到底是真的在跟 AI 合作，還是只是在對它下命令。接下來，我們就要從這些行為中挖出2個最關鍵，也最可能顛覆你過去認知的重大發現。重點來了，第一個關鍵發現就是，我敢說，所有真正的 AI 高手，他們都有一個共同點，那就是把 AI 當成一個思想夥伴在對話，而不是把它當成一台什麼都懂的自動販賣機。那種你投一個問題，它掉一個答案的模式，我可以很肯定地告訴你，效率是最低下的。高手玩的是完全不同層次的遊戲。這不是我亂說的，數據會說話。這份報告在分析了大量的對話之後，發現了一個很驚人的比例哦，在那些被評定為高流暢度的互動裡面，有高達 85.7% 的使用者都在進行一種叫做反覆修正的行為。這代表什麼？這代表他們絕對不會拿到第一個答案就滿足，而是會持續追問，要求 AI 調整、補充，甚至去挑戰 AI 的觀點。那相對地，那種一次問完就走的單次問答，竟然只佔了 14.3%。這個差距真的非常巨大，對吧？這幾乎可以說是業餘跟專業的分水嶺。接下來這一點超級重要，當一個使用者願意花時間跟 AI 來來回回的溝通、反覆修正時，會發生什麼神奇的事呢？數據顯示哦，在這些高品質的對話中，平均會額外多展現出 2.67 種其他的流暢行為。這個數字幾乎是那些一次性問答的2倍以上，這意味着對話這個行為就像一個馬力超強的火車頭，會帶動所有其他好的協作習慣，像是更懂得提供背景資訊啊，更懂得指定輸出格式等等，最終產出的品質自然是天差地遠。而我覺得最震撼的是這個數字。那些懂得反覆修正的使用者，他們去質疑 AI 推理過程的可能性，是其他人的整整 5.6 倍。這說明了什麼？這說明了一個心態上的根本轉變。當你把 AI 當成一個對話夥伴，你就不會再盲目地全盤接受他給的答案。你會開始思考，等一下，你為什麼會這樣想？你這個邏輯真的通嗎？這種批判性思考，正是我們在 AI 時代最稀缺也最寶貴的能力。它能幫助我們避開 AI 的誤導，找出它思考的盲點，最終得到真正可靠、高品質的成果。
好，我們繼續聊下去。剛剛談了對話的重要性，但報告還揭示了另一個非常反直覺，但也極度真實的人性盲點。那就是當 AI 給我們的產出看起來越專業、越精美的時候，我們反而越容易掉進陷阱裡。這聽起來是不是有點矛盾，對吧？但數據不會騙人，它恰恰就證實了這一點。研究發現，當我們的目標從討論想法轉變為產出最終成品的時候，比方說，你請 AI 直接寫一段程式碼，生成一份完整的報告，或者設計一個使用者界面。這個時候，我們的行為模式會出現一個非常有趣，但同時也帶點危險的轉變。這個轉變有好有壞，但壞的部分真的需要我們特別警惕。你看，數據就揭示了一個讓人有點擔憂的趨勢。當我們要求 AI 產出成品時，我們在下指令這件事上會變得很厲害。例如，指定格式的行為會顯著增加 14.5%。我們會很清楚地告訴 AI 我要什麼標題、什麼架構、什麼風格。但可怕的是，我們在最重要的驗收環節卻變得出奇的懶惰。數據顯示，找出缺漏的行為下降了 5.2個百分點，而事實查核更是下降了 3.7個百分點。這就像是我們很會點菜，但菜送上來之後，我們連嘗都沒嘗就直接吞下去了。這潛藏的風險真的很大。這其實就是人性的一個 bug。當我們看到一份格式完美、文字流暢的報告，或是一段看起來跑得動的程式碼，我們的大腦會下意識地給出一個信號，這應該沒問題了啦。我們對它的戒心會大幅降低。但這正是最危險的地方。AI 很可能會因為資料不足或理解錯誤，編造出看似合理，實則徹頭徹尾錯誤的資訊。如果你因為它的產出很漂亮，就跳過了最關鍵的查證步驟，那在真實的工作場景中，這可能會導致非常嚴重的後果。OK， 那講了這麼多的理論跟數據，我們到底該怎麼做？別急，這份報告最棒的地方就是它不只點出問題，還給了我們一套非常具體、可以馬上執行的實戰步驟。接下來我就幫大家把這些心法整理成一個超簡單的3步驟實踐框架。從今天起，你就可以開始練習，把自己從一個 AI 的普通使用者升級成一個 AI 的高效協作者。第一步，留在對話中。你可以試着把 AI 想象成一個能力超強、學東西超快，但完全沒有背景知識的實習生。你絕對不會只丟給他一個任務就消失吧？你一定會跟他來回溝通，給他範例，修正他的方向，對吧？對待 AI 也是一樣，把他給你的第一個版本當成草稿，然後開始對話一代，持續優化。第二步，質疑精美產出。當 AI 給你一份看起來無懈可擊的成品時，你要強迫自己扮演那個魔鬼代言人的角色，主動去想，這裡面有什麼資訊可能是錯的嗎？它是不是漏掉了什麼重要的觀點？這個數據的來源真的可靠嗎？刻意去挑毛病，反而能讓你保持專業的警覺，避免掉入我們前面提到的那個精美陷阱。第三步，也是最多人忽略的，設定協作規則。這就像是專案開始前，你要先跟團隊開個啟動會議一樣，跟 AI 合作也是，你可以在對話一開始就下達指令，定義他的角色。比方說，你可以告訴他，如果我的假設有問題，請直接挑戰我，或者在給我最終答案前，請先解釋你的推理過程，甚至是把你不太確定的地方標示出來。透過這個簡單的動作，你就把 AI 從一個被動的工具，成功轉化為了一個主動的協作者。簡單整理一下剛剛的內容。今天我們談的這一切，從數據到方法，其實核心只有一件事，就是徹底升級我們看待 AI 的思維模式。我們不該再滿足於把它當成一個更快的 Google， 或是一個更會寫作的 Word。我們的目標是成為一個懂得駕馭它、引導它的策略協作者。這不只是學一個新工具，這是整個思維模式的系統升級。最後總結今天的3大重點：第一，真正拉開差距的 AI 流暢度，關鍵在於對話，而不是單向的命令。記住，把它當成協作者，而不是工具。
第二，要時刻警惕那個精美產出陷阱。AI 給你的東西越漂亮，你反而要越小心，主動去查證和質疑。第三，你可以透過我們今天分享的3個實戰步驟，持續對話、主動質疑、預設規則，來重新建立並主導你跟 AI 的協作關係。所以，回到我們一開始的問題，今天聽完之後，我希望你也可以花個1分鐘，誠實地問問自己，現在對你來說 ，AI 究竟是一個你丟問題進去，它吐答案出來的許願池，還是它已經成為你思考、創作、解決問題時不可或缺的策略夥伴了呢？這個問題的答案將會直接決定你在這個 AI 時代的競爭力。總結一下今天的重點，我們透過 Anthropic 的報告，理解了 AI 流暢度這個重要概念，並且學到了高手與普通使用者的2大核心差異，以及可以立刻上手的實戰3步驟。希望這些心法能幫助你重新定義你與 AI 的關係。今天的內容就到這邊，如果你覺得這集有幫助，記得馬上點讚加訂閱加開啟小鈴鐺。我們正在衝訂閱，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們下次見，拜拜。